Hello，大家好，这里是阿伦才的生活，为您带来露营用品开箱哦。今天要开箱的是一张露营桌子，来大家看一下这个箱子，扁扁的小巧的哦，它是一个叫做嗯，它的有一个品名哦，叫木色啊，户外露营折叠木桌，它是一个胡桃木啊，是一种啊实木的一个这样子的一个露营桌子哦。 啊，货号呢是 NH 二零 JJ 零三一，好，它的重量呢是三点四五公斤哦、嗯。啊，是一个啊比较矮一个这样子的一个，可能放在地，就是可以坐在地上，或者是、嗯、放在地上的，可以啊坐在地上看书啊这样子的一个桌子。 就是一个实木的桌子哦，啊，是阿、啊、伦才非常喜欢的这种非常温暖的这样子。这个，等等，哦，大家可以看到吗？包装呢是非常的精致哦。 看到吗？是一个非常制作的、很漂亮的这样子的一个黑色的一个袋子，哦，前面呢就有这个啊 Nature High 的这样子的一个标志，好，把手呢也是做的非常讲究的哦，有这一个啊柔柔软的这样子的一个提提把部分，而且呢这一个袋子呢也是非常的厚实的、哦。大、啊、家看得到吗？好，那我们打开来看一看吧。 非常的期待哟，这、就是阿、啊、伦才啊，非常期待的一张小小的木桌子。哇、啊、哦，其实是非常的小巧的一张桌子哦、啊，大家看到吗？就是这么小，长度呢，我查看大概是。 六十可能六十五 cm 左右吧，宽度呢应该是四十 cm 乘六十五 cm 这样子的一个大小，好，非常简单，无需任何的安装家看到吗？就是把这一个角呢，给它这样子打开来呢，就是已经完全能用了好，其实看到呢，这里呢，其实有很多个这样子的。 小恐龙，嗯，可以是是来做什么呢、啊？可能是可以放一些挂钩吧，可以把挂一些像嗯杯啊碗啊之类的吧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底部的部分呢，啊，可以看得出啊打磨呢会略略没有像表面这么漂亮。嗯，好，我们放在地上好好的看一看吧。 后、啊、大家可以看到吗？这一张呢是叫做啊，啊胡桃木这样子的一张桌子哦。好，这里呢就有一个非常漂亮的这样子的一个挪克的一个名牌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它的旁边的,、哎、的部分呢。哎呦，旁边的部分呢其实也是有一片这样子的木哦。哦，整个都一样。哎呀 这一些呢，都是由这种螺丝把它给锁上的。嗯、看到吗？这个木纹呢、啊、是非常漂亮的哦，胡桃木的这样子的一个木。好，我们再看一下它的脚吧，脚是这样子，是这样子的一个呃机制呢，就是一个比较活的一个螺丝把它绑在里面的。这里呢有两个横杠。 好，脚底呢也是纯木的，没有任何的这个脚垫。哦、旁边呢就是这样子的哦，是有看到有六个孔哦，哇，所以就不太清楚，可能可以做一些挂钩这样子的东西吧。好，整张桌子呢就是这样，非常非常的简单哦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看。 哦，大家看得到吗？基本上这一张桌子呢，应该是摆放在地上，然后人呢也是这样子坐在地上，这样子的一个高度的话哦，如果你坐任何的这些露营的椅子呢，肯定会太高了，所以它是一个小小的一张桌子，可能可以放在营帐里面呢，读读书啊，喝喝茶、啊，就是盘腿这样子一个盘腿坐的一个姿势，它的这个高度就刚刚好喽。 非常简单的一个桌子，完完全不需要任何的一个组装哦。大家看到吗？这个挪克的这个标志呢，是做的有点这种复古这样子的一个感觉，是一个金属的这样子的一个名牌哦，啊，是做的非常的精致，非常漂亮的这样子的一张桌子。 而且呢，就附带了这个啊，非常做精良的这样子的一个包包，里面是没有隔层的啊，但是呢，它就有一定的这个厚度，里面是有一层，可能大概一毫米、一个厘米这样子的一个厚度的一个海绵吧，非常的精致的这样子一个包包，啊、所以呢，要带去露营呢就不会有太大的压力，因为它的体积，收纳的体积非常的小。 所以呢，整个木质呢都是有做过这种啊有上蜡的这样子的一个处理吧，所以摸起来呢啊是蛮顺滑的哦，没有任何的毛刺的，嗯，是一个非常有温度、非常漂亮的这样子的一个小小的一个桌子。好，这就是罗克的这个叫做木色哦，就是那个琴色那个色啊，很难写的那个色，等一下看。 字木吧，哦，好，这个就是雕克的这样子的一个胡桃木的一个实木小桌，非常的漂亮哦。好，今天的这一个开箱就做到这里哦。喜欢我的频道的话，记得订阅、留言、分享、点赞哦，需要大家的支持。拜拜。